男人扒着门缝往里看，情人的衣服散落一地，他顿时火冒三丈。闯祸的女人名叫沈小红，她是长三书狱中的一名妓子。这里不同于寻常妓院，像沈小红这样的女人被称为官人，其实就是高级妓女。清末明初的上海纸醉金迷，十里洋场人流混杂，出身尊贵的官老爷整日出入风月场所，他们肆意享受着一碰就碎的虚假繁华。在无人打扰的温柔乡，体贴而又妩媚的官人陪着他们吃喝玩乐。王老爷就是在这里认识了沈小红，两人情投意合，他承诺以后只给沈小红一人撑场子。沈小红感激这份真心，他对外宣称只接王老爷一个客人。就这么过了4-5年，两人感情稳定，也没出现